对，是那什么的。大老板。我们能不能在下播前把我们的剑剑充到 EW 呀？是的，我们每个人都点一点，好吧？一个人可以点3000。我们用我们发财的小手手，可以给主播点点关注哦，点点赞，把赞点一点啊，把赞点一点。欢迎大家，你给他搞一顿。欢迎奋斗哥哥，欢迎新一直播间的哥哥对，们。喜欢我们婉婉的，把小赞点起来，动动大家发财的小手，给我们点点赞哦。是的，咱们可以给我点点关注，点点赞，关注一下主播。哇，已经8000了，已经8000了，我们抓紧点一点啊，抓紧点一是啊，我们点。8000赞离不开我们宇阳的支持啊，谢离不谢我开我们乔治飞哥的爹手爹速。的灯牌，谢谢您。欢迎大家，欢迎刘少，欢迎大家，欢迎大家，谢谢大家对谢安徽谢之星飞哥的的支支持啊，持。谢谢飞哥，谢谢飞哥啊，感谢我飞哥的灯牌啊。飞哥过来加班的。可不是吗？欢迎大又家。得加班，还得当司机，你开玩笑。可以的，可等以。着过去请你吃饭，可以的。我跟你讲，山东青岛工程公司，抓紧来，什么时候来？我们安徽之星大食堂永远等着你哦。是的，对面随你挑啊，对面伙食随你挑，我带你去。是我们六菜一汤，还有俩饭后水果。对，对面伙食随你挑，我带你去，好不好？说到这，我想起来了，我还没吃饭，我都忘了。吃饭？你现在哪有饭给你吃？现在没有。我出去吃。现在没有，现在没有。欢迎大家，欢迎新进直播间的宝子们。大家喜欢主播的，给主播点点关注啊。对，关注一下主播。弄死也要点到10000。三个手机一起点吗？对。安总要，安哥要说说。谢谢关注，欢迎大家，自己带盒饭就好，不用麻烦你了，不麻烦我们。我跟你说，你来安徽之星就是。莅临，是我们蓬荜生辉，谁来莅临谁来参观，一点都不会啊！不用你带，我去给你买，洗好，好不好？你吃完之后，然后你再给我。晚上给你做。对。前一天晚上从家给你做一个爱心盒饭，什么叫前一天晚上啊？什么时候来？我当天早上凌晨5点我去买菜，切好，给你做好，给你拿过来。做个爱心便当给你带过来。是的，没错，没错。吃了那万一买不了车怎么办？还是没关系，再吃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不是我的意思，不是我的意思是怕你做的饭就是让人家就是水土不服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我是谁？我可是我们安徽之星的女主播呢，是不是？上得厅堂，下得了厨房，对吧？就没有不会的事情。是的，介绍得了车，做得了饭。咱们可以给主播点点关注，点点赞啊，关注一下主播。带得出去，带得回来。真的吗？的我不信，是吧？除非让我带带。你要相信我，你要相信我。是的，关注我们婉婉不迷路啊，朋友们。对，点点关注，点点赞。婉婉带你上高速。你都不和我押韵。咱们点点关注，点点赞，出门就中500万，生活更加璀璨又浪漫。是的，没错。来，咱们安徽之星转一转。嗯、灯牌点一点，清哎。你们刚才给大锅饭吃生气了，谁说我们给你大锅饭吃啊？没有没有大锅饭，我们是婉婉亲手给你做的。对，我们可是自就算你不想吃婉婉我们做的婉婉做的饭，我们也有自助餐哦。是的呢，我都说我亲自烧饭给你吃，你竟然不愿意，难过了难过了。谢谢关注啊，谢谢安娜的点赞。如果的粉丝还有什么想了解的事情，我们也可以继续扣在公屏上哦。欢迎大家，欢迎大家！哇，我看到了，马上我们就要10000赞了，抓紧抓紧，咱们今天定一个小目标，今天看能不能冲到20000赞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可不可以？醒醒！可以的，可以的，我们定个小目标啊，定个小目标，说不定一下就火了呢。定个小目标，这个目标比1亿还大。定个小目标。欢迎大家，欢迎星星波波间的宝子们，大家下午好，欢迎在大家在下午的2点55分准时在我们的安徽之星和我们的主播婉婉就是大家相遇啦。是的，我是你们可盐可甜能够一眼万年的仙女主播，我叫小婉婉，喜欢婉婉的咱们可以给婉婉点个关注，点个赞啊、哦、关注一下主播，关注一下我们安徽之星奔驰之家。好了，你完了。哇哦，漂亮。哇哦哇哦哇哦，下班了。谢谢我宇阳哥，谢谢点赞，谢谢宇阳哥哥，谢谢飞哥，谢谢万人迷，谢谢大家，
感谢大家对安徽之星的支持，也感谢大家对我们婉婉的支持，大家的赞婉婉都有收到啦。你们的爱意已经进入到从我们的手机，已经透过手机传递到了我的心中。是，嗯，谢谢关注。婉婉的工作都离不开大家的支持哦，感谢大家对我们的支持。对，没错。我今天都有点变得夹子音。谁呀、啊？我。没有，欢迎大家，欢迎大家，我们要珍惜一下最后和主播的这五分钟的时间啦，很快就要到大家。说再见的时候了。1300优惠多少？目前是这样子，目前的。具体的一个优惠价格，你可以直接点击我下方小风车来，再教大家一下啊。对，教大家怎么就是点亮我们下方小风车。对，来直接点击一下我们奔驰安徽之星的一个头像啊，来，来给大家看一下啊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这边这个是我们的一个啊灯牌。对，灯牌，来，你看先把关注点了，然后再点击一下灯牌，这里有赠送粉丝灯牌。是的，下方小风车。在我们的右下方啊，右下方小风车，大家如果说有什么想了解的，都可以直接通过我们下方小风车留下资料，对，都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可以点一下我们的小风车哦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对，来我来。关注一下主播，关注一下我哦，我是你们的小婉婉。